素为君书相曰：诸侯有奸以不可以不示众。八月辛未置兵谏而不配人身，复配之。诸侯谓之诸人举人素于晋曰：汝朝夕伐我，及王以我之不共，汝故之以晋侯不见公。使书相来辞曰：诸侯将以假虚蒙寡君之不得，是君以请君无情。子服会国对曰：君性蛮夷之素，以绝兄弟之国，弃周公之后，亦为君。寡君闻命以书相曰：寡君有甲车四千，胜在虽以无道行之必可畏也。况其虑道，其何敌之有牛？虽疾愤于豚上，其未不死。难怀子仲之忧，其庸可弃乎？若奉敬之重用诸侯之师，因诸举增之怒以讨汝罪，兼其二忧，何求而弗克汝人？俱听命，假虚同盟于平丘，其福也。令诸侯日中造于楚鬼，有退朝子产命外仆素张于楚子大叔指之，使呆明白及系子产闻其未张也，使素往乃摩所张以及蒙子。